今年的数位艺术节开始喽，在高雄和台北总共有三档十场演出。日本获奖无数的表演团队将会带来结合音乐、视觉还有人体表演的节目。台湾则推出由年轻数位艺术团队创作的科技无人剧场，描述地球毁灭前24小时的景象。表演者在舞台上大手一画，手上的绿色能量就跟着移动，好像有超能力一样。来自日本的表演团体 Zero A 要把结合音乐、视觉还有人体表演的作品《迷幻乐园》带来台湾，在数位表演艺术节演出。2013数位表演艺术节在台北与高雄两地推出三档节目，除了日本精彩的演出，台湾的数位艺术团体也不落人后，制作一出全新形式、跨领域的科技媒体无人剧场。这次这个作品，我们一开始的出发点是从这个视觉艺术出发，我们透过整个剧情的铺陈，约略的每一个物件都还是有一些象征，它还是可以带出一些有趣的想象。复杂的机械装置加上灯光与音乐元素，在舞台上呈现世界毁灭前倒数24小时，由年轻的数位艺术创作团队加上跨领域科技公司共同创作。我们要去控制一个对我们来说可能是不可控制的东西，就是可控跟不可控这种东西，其实我觉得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当代传奇剧场的蜕变在英国爱丁堡艺术节首演，结合东西文化，利用水墨投影制造的视觉效果获得国际好评。这次也应数位艺术节邀请，在高雄展开台湾首演。10月底开始到11月初，10场科技与表演艺术创新结合的节目要打开台湾观众的视野。